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好，各位阿弥陀佛。我们看到十二页这里啊，说释迦牟尼佛啊，来啊到普吉伽耶，那发了一个愿啊，说假设啊我没有办法在这个树下没有办法成佛的话，那我就不起来了啊，终不起持坐。那刚开始啊修习四禅。在禅定中正观缘起，那通常因为他一开始其实他是没有办法，就是说他也不知道解脱是什么啊。这个缘起是见所未见，就是他以前也不知道，也没有人告诉他。但是据说了啊，在中叶的时候啊，那佛陀中叶出家啊。然后中叶成佛，中叶入涅槃，啊，基本上是这样。但在做到中叶的时候，那么就是有流星划过，那么就在那一瞬间，那么他就成就啊，就是见到缘起啊，见到缘起。那所以后来有人问佛啊，那么都说些什么？他就说我论因说因啊，其实就是说缘起。好，那我们方便说他叫做睹明心悟道啊。睹明心悟道并不是说看见流星他解脱，不是的啊，而是他在流星划过的那一刹那啊，那么就见到缘起啊。所以后来部派在见缘起，就是凡夫成佛以前，凡夫到圣者之间啊，甚至他这个要超凡入圣啊，对那一刹那啊，那也是啊，就从那一心见到。好，所以他这里就说啊，简单的说明，在禅定中正观缘起，终于正觉缘起的极灭，超脱一切障碍而成佛。那我们说成佛的关键，其实就是解脱的关键，在证得无我。那无我就是缘起的，无我就是中道的。那后来佛为无比丘讲，所谓我们讲四谛，那四谛中道缘起，其实它是同一个概念啊，就是从不同的角度上去说，就是四谛中道缘起无我啊，它基本上是同一个概念啊。这个我们稍微讲一下好了啊。四谛中道缘起啊，无我，它是一个概念啊，是佛。我们知道解脱的关键就是无我，生死的症结就是我见我爱啊。所以你断了我见我爱，你才有可能得解脱。所以无我，从有我到无我，解脱生死是从，所以有我见我爱。那么我们把它分作这个分别我见跟俱生我见啊，也就是我们分别我执跟俱生我执啊，与生俱来的。那我啊，我们把它分成自体爱、境界爱啊，后有不要啊，一开可以讲我爱可以分自体爱。那自体爱其实可以分为自爱跟后有爱。应该是
应该是自我爱跟境界爱、体爱啊，其实一样啊，但是这样看起来比较合理啊，比较顺啊。好，那是对现在的自我身心，这个是对未来生命的永恒相续。那么境界爱啊，对已经有的啊，那么我们叫做一般又分成两种，比比喜乐跟喜贪俱行啊，喜贪俱行。这个是《阿含经》里面的说法了啊，那比比喜乐。那对已经有的恋着，对没有的追求。好，修行是从有我到无我，那么从无我里面啊，所以要去掉我见我爱。那通常来讲，无我啊，因为缘起知道是无我啊，因为就是缘起的啊，那么缘起基本上就是四谛。苦集灭道啊，那四谛就是中道，缘起就是中道啊，应该这么说啊，缘起就是中道，缘起就是中道，是缘起就是四谛，缘起就是中道啊，应该是这样啊，啊，缘起就是四谛啊，那那么四谛就是中道，缘起也是中道啊，那么缘起四谛中道都是啊在证的无我啊，缘起无我，中道无我啊，那主要是这样。那佛法在释迦牟尼佛在菩提树下，那么这个是从我到我，这个关键是智慧，这个关键是智慧，必须要有智慧啊。那么智慧里面主要啊，智慧里面主要分有漏慧跟无漏慧啊。这个智慧里面啊，它基本上是从有漏慧到无漏慧，有漏慧、无漏慧啊。那么无漏慧才能有我，有漏慧没办法。那有漏慧是我们说的加行慧啊，通常是这样。这个我们稍微知道一下，那我们可以了解我们修行到底要着重在哪一方面。那么应该要，就是说我们现在修行到底要怎么修，着重在哪一方面？这个，因为一切都是以智慧为主，主要是在有漏慧到无漏慧，就从有我到无我之间，这个是生死凡夫啊，凡夫生死啊，所以阿含经常常说啊。愚痴无闻凡夫啊，这个是啊，圣多闻圣弟子啊，这个是解脱就是解脱生死。那缘起里面流转的跟幻灭的，生死流转跟涅槃幻灭啊，那么这个是解脱圣者啊，就超凡入圣、由凡入圣，然后解脱啊，或者缘起讲涅槃啊，涅槃幻灭生死流转啊，凡夫生死流转。就不断的生死啊，一次又一次的，那么甚至解脱啊，就不再啊，通常是这样。那这个一般我们说啊，从凡夫从生死流转到解脱涅槃，它重点在从有漏慧到无漏慧，从有我到无我啊。那么因为你从有我到无我，你才能从有为到无为。有为到无为啊，那无为里面它基本上又分有学到无学啊，就竟是无学啊，它还没就竟是有学。好，那所以它智慧重点在智慧，那么智慧基本上是有漏慧到无漏慧啊，就是有漏慧到无漏慧，只有无漏慧啊，所以重点在引发无漏慧。但是你有漏慧到无漏慧，有漏慧是我们所谓的闻思修，有漏慧是我们所谓的闻思修，闻所成，思所成，修所成。
那这个我们把它叫做加行位，就是我们现在修行加功用行，这个叫做加行位，加行啊，加功用行的智慧啊。那你必须透过啊，那么闻思修，从闻啊天文经典，然后要如理思维啊，然后要修所成。那么修思，因为思就要正念了、啊，修必须要有定，有定，你那个修就是定，比如说四念处啊，四念处你必须要在定中发挥啊，就是要有定啊，那就是乃至于这个定，这个修所成里面啊，这个我们叫做正所成，闻思修正啊，就正德，正德了，正德缘起了，然后这个正所成位。那么正所成慧，从修所成到正所成，它这中间必须要有定啊。那么定一般我们讲啊，就是比较浅的定啊，必须要有定。那定主要有两类，一类就是根本定，必须要有根本定。那根本定里面，根本定里面叫做四禅八定，但是非想非非想定太深不行啊，所以叫做七一定，叫做七一定，就是四禅八定里面除掉非想非非想，你真的你修到非想非非想，反而障碍解脱，反而不容易解脱，修定太深不行，所以四禅八定里面就是初禅、二禅、三禅、四禅。然后空无边、事无边、无所有，那么你可以修到非想非非想，但没有办法在非想非非想中做观，没办法啊，你要下来。那通常在四禅，通常在四禅比较容易啊，所以他这里讲在四禅啊，在四禅，特别是在第四禅，四禅以前心比较善，四禅之后。四禅之后，那么心很专注，他观也不容易成就，但是都可以，就是从初禅到无所有都可以引发无漏慧，但到了非想非非想不行。好，那么如果没有初禅，如果没有四禅根本定，那么你要有未到地定，或者刹那定，叫做电光定啊啊，就是假设啊，就是说这个。没有定，因为这个慧是无漏慧，有漏慧就不一定，有漏慧就不一样啊。那修所成基本上就是在有定的状态下。好，那这个无漏慧最重要要有定啊，所以定主要在引发无漏慧。那这个定主要我们说啊，就这里主要有两个啊，一个就是七一定，那一个呢，一个要不是未到地定，未到地。未到地就是九住心里面的等持啊，那么啊，九住心里面就是从修这个心专注开始啊，内住、续住、安住、静住、调顺啊，极静调顺啊，然后专注于气等持啊，那么到专注于气等持应该都可以。那等持啊，下面是专注于气。那基本上有一点类似像一心不乱了、啊、那还没得定，那七一定，要不然就是啊，你过去的宿世会引发什么啊？引在电光定，我们叫做刹那定。那很多在家居士都是依电光定，然后见到啊，比如说须菩提啊，那有些在家居士听经，他只是刹那。电光定，那就见到。那么他之所以能够这样，主要是他之前有生德慧啊，具生慧，那就是他这个智慧啊在哪里？哦，那这里有无漏慧哦，这个智慧，哎哦，这个闻所成前面每一个人来这个世间带来的过去生熏习的智慧不太一样。如果你在天上啊，比如说须菩提现在正出国，那么他天上受力下来的时候，
不是须菩提啦，须达多长者啊，我讲错啊，须达多长者正出国，现在在刀立天。好，那刀立天寿命下来的时候，他已经是出国了，所以他这个时候不管啊，如果闻到佛法，他很可能马上证阿罗汉啊，有可能就是马上又，但是就是他过去一生已经带来的。那像我们现在在这里，在这里学习啊，出家学习，然后努力去了解缘起。无我四谛中道的道理，那么我们如果啊100年后，那么往生到天上去了，或是再来做人，那个时候听到佛法跟你在思维，你只是念佛啊，只是持戒，的那个理解力是不一样的，就是那个智慧力是不一样的。那么如果你专心一点啊，那么或者你过去有修定的经验，有修慧的经验，那么你这一生再来听啊，那么你有可能。你有可能你就能够见到啊，就像什么呢，就像六祖，六祖在还没，六祖之前是没有学佛的，那么他只是挑着柴啊，挑着去山上砍柴，要去卖市场卖，抚养他老母亲。他在路上听到路上的人念金刚经，他之前也没听过，他也没念过，他也没学佛，但是他只是听到人家念金刚经，念到因无所住的生起心，他就什么，也不是专门对他讲的，他就什么，他就有悟了啊。那这个是什么？他也没有闻啊，他也没有闻所成，没有思所成，没有修所成。闻也有啦，因为他在念的时候他就有闻，但是之前他没有累积，那个是主要是靠他的具身慧，就是身德慧，与生俱来的智慧，就是过去生累积的具身慧啊。那所以我们这一生就是不断要努力累积这一种。那么这一生有可能得解脱，要不然下一生也比较智慧比较容易成熟得解脱。那么智慧要能够有漏慧，要引发无漏慧，它必须要有定，所以先定，定最初的定，因为你没有定，最初的定基本上就是啊，你摄心摄心啊。那么定要没有障碍，修定没有障碍，容易成就要有戒，因为定是心专注。心专注要必须没有忧悔，没有散乱，没有昏沉，就是所以修定有两个主要的原因障碍，一个昏沉，一个掉举。那么昏沉跟掉举之前，在之前有一个就是什么忧悔的心，或者是你有业障报障啊，那么你就不容易修，所以他之前要有戒啊，所以后来就变成所谓的戒定慧啊，其实是这样。那一般来讲啊，它重点还是在这个智慧，所以开始依你的具身慧，然后你这一生我们在这里啊，就不断的闻思修，所以比丘你出家叫做什么啊？叫做勤修戒定慧，习念贪嗔痴啊，基本上是这样。那贪嗔痴意思，贪嗔痴是什么？贪嗔痴就是六根对六尘攀缘啊，不断执取啊，那么产生的无明相应处。贪爱俱生思，无明相应处啊，这是《阿含经》里面说的，就是你的这个心所是跟你的我爱相结合啊，所以叫做爱俱思啊，贪爱俱生思，与爱俱的思。思是心所里面受想行是行心所，要造业之前最主要的决定业的一个心所。啊，那这个叫做爱俱思。那如果从我见来谈，叫做无明相应处。啊，这个就是阿含经说的。如果以我见来说，就叫做无明相应处。你跟我见相爱的相应，那么我见一定会有我爱，我爱啊，啊俱生思，啊无明相应处。啊，大概是这样啊，就是我们稍微有一个概念啊，知道说那佛法的纲要、啊、大概在讲些什么。那这里是说到佛在四禅中见缘起啊，那缘起就是四谛，四谛行灭道。横的说苦集灭道，那这个是苦，苦就是什么？五蕴炽盛，五蕴炽盛就是有情世间，有情世间是什么？有因有缘世间集啊，烦恼跟业形成我们这个生死，烦恼跟业，一业有轮回，
有这个苦，三界六道的苦。那么依烦恼有业，依我见我爱，烦恼里面的根本，我见我爱起烦恼。依烦恼有业，依业有生死。真正的苦是轮回的苦、生死的苦、五蕴炽盛的苦。那么依八正道戒定慧可以灭这个苦啊。那如果从缘起来讲，就是两个，这个有因有缘世间起，有因有缘世间灭。那这个叫做流转的，有因有缘世间起，无名行识名色六触所爱取有生老病死忧悲恼苦，最后就是苦啊。苦怎么来？有生死啊，有生就有死，有生死之间就有种种的苦。那生死怎么来？依业有，爱取有，爱取有。那爱取怎么来？六根面对六尘，造作烦恼，就累积这个业。那这个烦恼怎么来？就依我见我爱啊。那其实就是缘无名有形，缘形有事，缘事有名色。那我们念的比较顺利的人，就是无名缘形，形缘事，事缘名色啊。然后乃至生缘老病死忧悲恼苦，有因有缘世间起。然后灭跟道呢，有因有缘世间灭，无名灭则形灭，形灭则事灭，乃至生老病死忧悲恼苦灭，缘起。那么缘起就是中道，那四谛也是中道。缘起为什么？因为缘起就是在讲无我，无我是什么？非常非断，依不异，不常不断，不依不异，不来不去。这个都是讲我们生死生命中的没有来去相、依异相、常断相、生灭相、有无相啊。那么从不生不灭、生灭常断、依异来去，来知道这个我无我。那么从这里，因为你如果所见的我是真我，或是断灭的我，或是即应我，或是离应我，或是相在我，或是相属，那么这一些都没有办法得解脱，都不是真正的得解脱啊。比如说这个我，那么从这里讲中道啊，我们稍微让大家很比较啊，这里的中道啊，中道在阿含经里面有很多种说法，但主要是三种。那特别重要的就是在讲无我的中道啊。那一般讲三种，就是不苦不乐的中道啊，那么不急不缓的中道，以及不有不无的中道啊。不苦不乐啊，就是那这个是当时的修行方法，要不是偏苦行，就是偏乐行。那么修行的态度不急不缓，太急躁了也没办法啊。那么最主要是这个不能得解脱，这个是有了不能解脱。那么你没有，你有了这个，你会障碍解脱啊。但是就是要先具这个不苦不乐、不急不缓。不苦不乐的方法，解脱方法，不急不缓的解脱心态、修行心态态度、修行的态度、修行的方法。那么这你见到的中道是不有不无的中道，或者叫做不生不灭啊。那不有不无跟不生不灭是一样的，只是《般若经》强调不生不灭啊，《阿含经》强调不有不无，但是不无就是不生不灭。有因有缘世间起，有因有缘世间灭啊。那么他讲啊，这个正见世间即者，不生世间无见；正见世间灭者，不生世间有见有无生灭。你看，正见世间即者，不生世间无见啊；正见世间灭者，不生世间有见有无，就是生灭。那么从另外的角度讲啊，不成生灭常断，一一来去，来去。那这个我们就叫做八部中道。那其实它就是缘起啊。那缘起就是四谛，那么四谛也是中道啊。那么中道也是缘起啊。那基本上都在证无我。那这个是一般我们说啊，从有为到无为，从有我到无我。那么到了无我之后，从有学到无学啊，那基本上这样的一个佛法说的一个修行次第啊，那重点就是断我见我爱啊。那这个
那么离无明者，这个有时候叫无明，离无明者叫两多。如果以阿含经来讲离无明者会解脱，离贪爱者，离贪爱者心解脱，爱者脱，这个叫解脱，会解脱。离贪爱者，这个叫心解脱。可以证得解脱。那如果从定来讲，有根本定的叫做会解脱，没有根本定的一刹那定，或是一电光定，电光定叫做刹那定或者一味道地定的，这个叫会解脱一定的叫做具解脱那么也有这样的那么定才能有办法贪爱其实是这样的。好，这是我们大概讲到佛在菩提树下，佛在菩提树下成等正觉，依四禅见缘起那么在这个佛法里面，它的一个主要的一个观念纲要大概是这样。好，现在来看所以他说超脱一切障碍业障、报障、烦恼障一般我们讲这三障那么我们常常回向愿消三障诸烦恼，愿得智慧真明了就是讲这个超脱一切障碍而成佛。世尊表达其自觉解脱的信念那现在因为我们刚才就在讲那到底是怎么得解脱的那解脱了什么那么他说一切智为罪就讲智慧，刚才我们就在讲这个道理就是在一切里面，一切的修行里面最重要的就是要有智慧。有什么样的智慧？有无漏的智慧。那无漏的智慧怎么来刚才我都在讲这个东西那你就是说大家回去稍微想一下，把那个图再画一下，你自己画，真的你画几次后你就会很清楚，那有助于你未来的修学，你会了解我要掌握什么你的关键，因为你如果在关键处下手用心，你比较容易成就。你都在那些比较没有用的地方用心，你作用就比较少那么所以我们应该要了解了解这个修行最主要的是什么。那么如果没有办法，那么是因为什么东西障碍住它了这个就其实就是有因有缘世间起有因有缘世间灭我们要去寻找问题，因为有到底是什么样的问题让我们没有办法在佛法中得到利益，没有办法趋向解脱，没有办法解决问题。那么你要去发现第一个问题在哪里，第二个解决问题的方法是什么，第三个解决问题的次第是什么那解决问题的有方法，但是它也有次第就是你去看病，先要医生要告诉你生的是什么病，怎么来的。那么你现在要吃药，要吃这种药，它也有这个要饭前吃，要饭后吃一天要吃几次，间隔要什么，那中间有什么禁忌，吃这个药不可以吃什么，这个你都要知道这个就是方法，就是它的次第那我们必须知道修道大家都是要修道的嘛，不然出家做什么那出家是要舍掉家庭舍掉你的享受，无意的享受，那么一生要追求一个目标，结果假设你还没有没有办法连目标在哪里都不知道，连怎么要到达目标的方法都不知道，自己到底有没有在路上也不知道，那不是很可怜吗所以我们要弄清楚这个东西真的要弄清楚。那一开始觉得因为以前没有接触到这种东西嘛，以前就只是诵经念佛拜忏现在我们要了解所以他这里其实他简单讲就是释迦佛在禅定中四禅中那么正观缘起，缘起是佛法的核心你不懂缘起就不懂佛法所以叫做见缘起即见法嘛，见法即见佛嘛，见佛是为了见法，见法必定要见缘起
因为所谓的法正法或是所谓的真理，它的核心就是缘起，只有见缘起才能证无我啊。那么所以见缘起即见法，那么见法就是见佛，那你见佛是为了见法，见佛是为了闻法，闻法之后思维修学佛法，后来能够见佛之所见，其实它原来是这样的啊。好，所以他世尊表达一切啊，一切就是表达自觉，自己觉悟，他自己觉悟，他自己解脱的。他说一切智为罪，一切智基本上是佛的名称，但其实上也表现他以他的智慧通达一切法界是缘起，世间的一切有为法都是缘起的啊。或者你可以从另外一个角度看，说一切法皆如梦幻泡影，无我的，无常无我的也可以啊。一切法无常无我，或是一切法缘起，他的这个观念是一样的，概念是一样的。那么你了解这个道理，就叫做一切智，你以你的智慧通达一切法的实相啊，其实是这样。那所以一切法就是缘起，你从观察一切法的无常中可以见缘起，从观察一切法的生灭当中可以证无我，其实是这样。那么你一旦了解这个道理，一旦了解这个道理，你就是圣者啊。那所以无累无所染，圣者里面又有分嘛啊。比如说，如果是解脱道的话，它有所谓的有学到无学啊，从见道开始啊。见道基本上就是出果相，出果啊，我们不用讲四庄八戒，就讲四果就好了。从出果、二果、三果，这个都见道，但是见道就是见缘起证无我了。但是啊，我们说他断见惑，思惑还没断啊，那根本就是根本无明还没有断啊，分别我执断了，根本我执还没断，俱生我执还没断啊，所以还有一些维系的啊。那如果从成果来讲，阿罗汉把烦恼断尽了，但是还没有什么，还没有断习气啊，还没有可以有利益众生的功德啊。如果从大圣来讲是这样的。好，一切智为罪，就是在通达一切法的以智慧通达一切法的圣者当中啊，那么他是最高最上的啊。就圣者里面，圣者有分四类啊，六凡四圣嘛。我们佛法里面修行人的四，就是分四类，圣者分四类：声闻、缘觉、菩萨、佛啊。那么声闻的圣者是从初果到四果都是圣者，有学无学都是圣者啊，我们叫四双八倍，分得多一点啦 啊，好像有不知道17种还是18种啊，一般我们就分四种啊，四双。然后缘觉啊，就辟支佛。然后菩萨啊，一般来说啊，那么初地以上啊，那么就是他基本上就是圣者了。那么所谓的凡夫跟圣者，就是有没有见缘起，以这个来分的，有没有断，有没有证无我啊？那如果有啊，那有深有浅啊。那佛就是圆满，菩萨还没有，等觉菩萨还有一分无明没断啊。大概讲这个，那所以就是有四种圣者，那么他都是啊有一切智的，那么一切智。为罪就是他有时候一切智也来形容佛，佛就是一切智人，一切智者。但是有时候一切智只是讲得正觉而已。那么正觉的话，菩提啊，菩提、圆觉菩提、佛菩提都叫做菩提啊。但是这个一切智有时候是指佛，一切智佛的智慧。那有时候不是，有时候一切智就是知一切法实相的智慧啊。那么声闻、辟支佛、佛都有啊。那如果是这样的话啊，那也可以说在得一切智中最为最啊。那或者啊，他得一切智是一切众生中最高最上的啊，无累无所染啊。那没有一般无累啊，就那个累就是业，染就是烦恼啊。但是把烦恼跟业没有，因为他不受阿罗汉，就也是无业无烦恼了啊，就怎么样证无生了，未来不会有生死之类啊，不会有生死轮回之类，那么也没有任何的烦恼。如果初果、二果、三果都还有、哦、
出果、二果、三果都还。如果是菩萨的话，等觉菩萨都还有一分无名哦。啊，那么如果从就近来讲啊，阿罗汉、佛啊，那么这啊无类无所染的啊。好，那这个叫做正觉了，菩提啊，我行不由思，自然通圣道。那么他解脱并不是，就是他的缘起观念不是听来的，不是学。啊，他自己礼悟的，所以叫自觉嘛。那像舍利弗啦、目犍连啦、佛地，之所以解脱，是佛跟他讲啊。比如说乔成儒，最初的乔成儒，佛跟他说四谛啊，跟他初转法轮啊，那么讲四谛，讲缘起，讲中道，讲无我啊。那么最初乔成儒先得阿罗汉，后来慢慢啊，那些比丘才证阿罗汉。那么最后须跋陀罗啊，须跋陀罗大概是最快的啊，乔成儒可能还要听不知道几十分钟，须跋陀罗听几分钟而已。佛在中夜要入涅槃啊，大概讲一下啊，他就得解脱了啊，他就证阿罗汉了，而且他还先佛入涅槃啊，那他大概是最快的，当然也有很快的啊。那么像舍利弗七天，舍利弗15天证阿罗汉。啊，大迦叶也是15天，目犍连7天，啊，那有些是很快的。那么我们说这个跟他过去生以及他这一生，那么的努力情况不一样啊。就文思修加行，过去的具身位跟现在的加行位，造成你快跟慢啊。但是你要用对心啊，用功到对的地方啊。啊，你那个转子转到不同的地方，跟转到对的地方啊，这边转一下，那边转一下，你转了一辈子也转不出一个洞来啊。那么，所以你要集中心力，然后你有一个很明确的目标，往那个目标在努力啊。那这个是很重要的。既然要修行了，那么就不能啊，修行基本上就两个而已嘛。在家的话啊，那不一定，在家的话不一定求解脱，他只是求不堕三恶道，他叫做增上身心嘛。出家的话，他就是两个目标，第一个求解脱啊，那第二个以自己的解脱来让更多的人解脱，求大家解脱啊。基本上啊，菩萨高。菩萨道不是不求解脱，菩萨不唯求自己解脱，哈。但声闻是主要在求自己的解脱，那不求自己跟大家的解脱啊。那所以它是不一样的啊，但是都是求解脱，都是向善、向上、向解脱的啊。那在家的话，就只是向善跟向上啊，它不一定向解脱啊。那所以这个我们既然啊要出家修行啊，那么应该要知道修行的核心在哪里，那么解脱的关键是什么，那么修行的方法是什么啊。那么这一生，就算这一生不能，这一生所累积的也加快加速成熟，我们叫成熟善根嘛，啊，善根就是什么？解脱的善根，无贪、无嗔、无痴嘛，啊，那从修道的次第来讲，叫信、净、念、定、慧嘛，那基本上就是这样啊。好，那来看，我行不由思，他自觉觉他觉行圆满，所以叫做佛嘛，啊，自然通圣道啊，他自己觉悟的了啊，通达解脱道啊，圣者之道，唯一无。世间上只有他啊，没有跟他一样的啦啊。就是当时的世间，虽然很多人在修解脱道，沙门、婆罗门啊非常的多，但是没有一个真正得解脱的。包括三迦叶，他也认为他得解脱啊。所以佛去度三迦叶的时候，三迦叶心里面想，看见，因为佛是用先用神通度化他嘛，他看到佛有神通，他就说：“你虽然有神通，但是我已经得解脱了，你没有啊，我比你还殊胜。”佛就用他心通，就马上跟他讲啊，说：“你并没有得解脱。”哎，他就很惊讶，哎，他怎么知道我心里面在想什么啊？那么其实很多人误以为解脱，所以有说外道涅槃嘛，啊，他得初禅、二禅、三禅、四禅，甚至佛陀的两个老师啊，这里讲的玉陀罗罗摩子、优罗平罗啊，玉陀摩罗子跟这个优罗啊，没有这个玉陀摩罗子跟这个阿罗罗伽罗摩啊，那么他也认为他得解脱，他也认为他得解脱，
那其实真正来讲，当时没有解脱者，只有悉达多，只有悉达多，所以唯一无有等啊。那么人令是安稳，那么因为他得解脱了，所以他能够带领其他的人，能够告知其他在修解脱道的人，怎么样才能真正得解脱啊？因为当时沙门婆罗门很多都是在全修，都是在寻解脱道，都是很用功的，很精进的。可是这些人用功的方法不对，用功的方法不对，虽然想要得解脱，所以不能得解脱。所以啊，他说能令是安稳，能够让那一些追求解脱的人能够得到真正的解脱。解脱就是什么？解脱就是没有生死轮回，那个叫做安稳啊！啊，涅槃是真正的安稳吗？啊，好。那么世尊修正的内容称为古仙人道。所谓古仙人道，就是啊，古代的人啊，就是那些古佛啊，比如说居留孙佛、居那摩尼佛、迦叶佛。他并不是在那个世间他是第一个，但从也来看他并不是第一个啊。这古佛所修的，他叫做，其实他重点不在于说谁证的，而是他是一条谁见到了谁就成佛。释迦牟尼佛悉达多并不是唯一发现真理的人，但是在那个当时他是唯一，没有错。但就长远的时间来看，他并不是唯一的，已经有很多人见法见缘起而成佛了啊。那只是在那个时代，虽然很多人在求解脱，但他是唯一得解脱的人。他叫做古仙人道古王宫殿，主要是因为这个法它是真理实相，有佛无佛，法性法住法界，不管佛在世佛不在世，这个真理是不会改变的。佛不过是发现真理，他并不是创造真理，他把他发现的真理讲出来，那么告诉大家你必须由这个方法证真理的方法以及所证的真理，你必须依这个次第，依这样的方法，那么去了解这样的真理。所以佛法就两件事嘛，真理是什么，怎么证得真理。从有情，这个是从法这一边来看，如果从有情这一边来看，就是我们为什么会受苦，我们怎么样可以不受苦？涅槃是所有痛苦的止息。那生死是不断不断，一次又一次，一世又一次的受种种的苦。那所以从有情来讲，从人来讲，它是这个从人有情，尤其是人以人为本，它是我们为什么会受苦？我们怎么样可以不再受苦？彻底的不再受苦。从法这边来讲，它是真理是什么？如何可以证得真理？所以，真理是什么？无我。无我啊，五蕴，从五蕴观察五蕴身心，从六处，五蕴是身心互为缘起，六处内外六处。是心跟境互为缘起，烦恼怎么生起来的？心面对境，啊，有内在的无明，我见我爱，那心面对境跟我见我爱相应，所以它基本上是心跟境互为缘起，啊，那这个五蕴就观察自己的身心，啊，那心受想行也是从这个境啊，但是主要是身心，啊，从身心里面去看，啊，色、受、想、行、识、集蕴、离蕴，啊，就是。不是即应我，不是离应我，也不是我在运中，也不是运在我中。那么详细的去看，就是什么？从时间上，过去、现在、未来，我不在过去，不在现在，不在未来，不在内，不在外，不在中间，啊，就身内身外啊，内外的中间啊，非好，非善，非恶，非无尽啊。那一阿含经讲起来，就是过去、现在、未来，内外好丑，粗细圆净。啊，就从这里去观，或者观这个色如聚墨，受如水泡，想如阳焰，行如芭蕉，识如万花。啊，那从五蕴，从六，或是从。
从六界地水火风空是，或是从缘起啊，从生命跟身心整合起来看啊，生命跟身心的分析，无明行识，名色六路触说爱取有生老病死，又变老苦啊。那从这里去看待整个生命跟整个身心，去见个真理。那如果不，如果我这样观都不行，那表示你内在的，你这个有漏慧不能引发无漏慧。我们刚才讲啊，有漏慧，我也这样想啊，为什么他这样想就见法，我这样想见不了法？禅陀也这样想啊，为什么证不到无我？那么这个罗诃罗也这样想啊，为什么证不到无我？他又观五蕴，又观六处，又观缘起，就不能证啊？那为什么？我们就说刚才都在讲这个啊，就是他那个定，或是他那个戒，或是他那个正见没有具足，缘没有具足。所以他不这个地方下手，那个就是什么？就是道品，就是你足那个资粮功德啊，就信四念处、四正勤、四如意足、五根五力、七觉知、八正道，他那个次第，你没有具足这个，所以你虽然这样用心了、啊，那你没有办法得到这样啊，所以你还要去看我到底缺了些什么。那你不是一直这样想、这样想，他就可以得解脱？不是的。啊，所以我们从这个《阿含经》的前面的啊，什么是无我？怎么证到无我？要具备哪些功德才能证到无我？那具备哪些功德？次第是什么？那个就是我们说的三十七道品了。啊，那其实是这样。那你稍微想一下这个，然后你给他心中画一个架构啊，那你大概就知道，你就可以清楚知道你的修行的重点要放在哪里，你思维的重点要放在哪里啊。那如果不行的话，那表示有障碍。那障碍一个就是你功德没有具足，一个就是你有一些障碍要去除掉障碍，或者你的善缘不够，或者你的善巧不够啊，或者你的善业不足，或者你的智慧善根没有成熟，那一定都要有定啊。那一般我们讲就是要有根本定或者未到地定啊，那这个比较容易。那定一定要有戒，不然它不容易修，难得而易失，然后要烁烁熏习，慧跟定都要烁烁熏习，那戒是要时常保持的啊，其实是这样子的。那他所以他这里讲啊，那是他独到的创建，就是说只有他知道。那其无分在当时只有他知道，但是其实是无分于古今中外，所以他叫做古仙人道，远古以来就有人得到了啊。那么即使在其他地方，如果他具有这样的功德或具有这样的智慧，有这样的因缘，他也可以成佛啊，只是没有人知道而已，当时只有他知道，所以是圣者所共有共证的，所以叫做古仙人道、古王宫殿啊，其实就是这样，它是永恒普遍的大道。那基本上《阿含经》的说法，这个古仙人道，它的一个说法就是什么？它的说法就是：若佛住世，若不住世；若佛在世，若不在世；法信、法住、法界，啊，必然是这样啊。那么一直是这样，普遍是这样。下课了是吗？好，先下课。